疫情这2年呢，我一直在泰国清迈哈，上周去了趟缅甸仰光，给大家记录下流水账，看看疫情期间在泰国出行是什么样的。我是从泰国清迈到泰国曼谷，然后曼谷飞缅甸仰光哈。这是清迈机场的样子哈，清迈机场很小，在清迈赶飞机的话，基本就跟国内赶汽车的感觉差不多哈。清迈飞曼谷的话，不到1个小时，基本上50分钟左右就到了哈，很快。OK， 我们现在到曼谷机场了。曼谷机场算是东南亚大型的国际中转机场了，每日航班很多。这是国际航班安检口，和疫情前相比呢，人少了很多，但是依然还是人很多的哈。这是曼谷飞缅甸仰光的飞机，已经发吃的了哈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在飞机上吃吃喝喝了。反正我是取了口罩，喝了咖啡的哈。OK， 1个多小时我们就到仰光了，这里是仰光机场。仰光机场跟曼谷机场相比小了很多啊。这是仰光地标性景点大金塔，可以看到哈，很多缅甸人都没有戴口罩了。OK， 下面我要从缅甸回泰国了哈。这是仰光飞曼谷的飞机，到达曼谷了，不用测体温，不用新冠检测，不用隔离，然后呢，提供护照和疫苗证明就完事儿了。我是下午1点多到的曼谷哈，下午4点左右直接坐飞清迈的航班就回清迈了，然后第2天呢就开始正常继续在清迈搬砖的日常生活了。OK， 这就是1周左右时间我从泰国到缅甸，缅甸回泰国清迈的过程哈，我就记录个流水账，你们自己感受一下吧。